小雨前几天呢刚看完羽球男双金牌战，结果我们台湾拿金牌了，耶、yeah! yeah! ！超嗨！所以我们现在正在前往机场的路上，要去接我们英雄们回来。哇！然后我昨天已经这个彻夜准备好礼物在后面，是一个羽球的造型气球。反正我们今天就是一个小粉丝，我要去跟我的小戴跟小天。我们今天5点多就起来，然后现在6点半，希望可以在7点前抵达机场，因为他们7点就会到台湾。我好久没那么疯狂，我们以前念书最新都没有这么认真，因为没钱，现在也没钱。嗯，再没，那我们一起去迎接我们的英雄 ，Go！ 媒体车都来了，走啦。哇，超多人！这里真的超多人。这是我今天被招待的人，我等一下送花给这个刘嘉诚金牌教练。哎、欸，这超可爱，它是用针织的，而且不会坏，它可以永久保存，不会坏。打工仔。打工。机场打工。稍微介绍一下，哦，就是我们用气球做了一个奥运版的羽球，特别用粉红色的，不是章鱼哦，是羽球。羽球怎么会？超多人的，有够挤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阳。很感谢大家今天来接机。气球蛮可爱的，就是做了一个奥运版的羽球。Zin， 我爱你，加油！做了一个奥运版的羽球的气球，然后还有针织版的那个花束。哎，赶快你的板子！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们又去那个学校里面找他。赶快，赶快！我们也喜欢他。订阅高姐的 IG， 他很久没有用了。我们要离开这里了。这给我好吗？哇哦！刚刚有看出来。我刚刚终于把羽球送出去了。你看，羽球在这里。我回家吧，我想回家。李阳想回家，哎呀，回家，给他回家，给他回家。小天也太好了吧，那个林阳都走了，他还在帮大家签名，太感人了吧。我们的礼物都顺利送出了，耶！然后其他选手们全部都走了，就剩小天一个人，还在接受访问跟拍照。他比完赛这么累，然后还要留下来应付我们。对对，我的花有送给他。明明就我的花，见花献佛，首次追星怎么样？赞呢，有点意。希望大家可以支持中华选手们。拜拜，我的气球，拜拜。嗯，我们终于接机完了，追星成功。以前学生的时候都没这么疯狂，第一次这么，第一次接机，哎，蛮新奇，蛮有趣的，可以这样亲手把台湾的宝贝们接回来，觉得很温馨啊。其实蛮好玩的啦，只是也蛮累，因为真的很早啊，我过头了。啊！这今天也比较可惜的是，小戴他就是拍完照就先走，因为毕竟他有受伤吧，然后就赶快让他先回去休息。虽然我很想跟他合照，对，但修养更重要。领养的话，就是也比较多人要访问他们什么，所以也没有办法签名跟合照。但是还好我有送出我的礼物，真的有接他们回来的感觉，就觉得蛮感动吧。接下来奥运还是会有中华队支持起来。那今天影片就这样啦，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帮我分享、按赞、订阅。我是小雨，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拜拜。